从大港开唱的第一天，阵容是相当坚强。晚间有乐团灭火器携手金钟歌王杨烈开唱，是精彩演唱，让歌迷都嗨翻天。而今年的大港女神则是找来了蔡圭，不过她在台上竟然是无预警自己爆料了，说她会给外界有一种秀抖的形象，是因为曾经碰过毒品。今年春季最让乐团迷期待的盛会大港开唱，本周末登场，大批乐迷不断涌入高雄博二。每年常客灭火器，这次携手金钟歌王杨烈，台下歌迷嗨翻。杨烈身上还穿着声援乌克兰的反战 T 恤 No War， 印有乌克兰国旗，跨世代合作合体献唱《岛屿天光》，这首歌在乌俄战争时期相当具有代表意义。长韩国瑜时期曾经停办过的大港开唱，从去年到今年终于恢复举办，在高雄市府支持下，重磅粉丝陈其迈也到现场支持。另一个舞台也是场跨时代合作，乐团毁容姐妹会跟大港女神蔡圭登台演唱这首日文版《苦海女神龙》。不过蔡圭一度在台上吐露，给外界秀抖的形象就是吸过毒才会变成这样，奉劝大家不要碰毒品。这番自白也让台下的乐迷吓了好大一跳。而一共两天的大港开唱，就有摊贩业者看准人潮商机前来随地摆摊，造成不少乱象，也立刻引来警方立刻上前驱离。记者胡邦松、吕昭彦 SNG 高雄报道。